吹风机料理正式开吹啦！第一个就是这个 J 蛋蛋，木子耳定。吹了2分钟，表面有些反应了，直接贴脸吹。过了整整10分钟，已经成型了。竟然真的能吹熟啊！蛋黄有点流心，但要是再吹上几分钟，应该就能全熟吧？这位虾，鸡蛋都能吹熟，它肯定也不在话下。我去，这1分钟没到就变红了。这个是全熟的状态，香辣味已经腌进去了，看着是不是也很滑嫩？试吃一下，肉质 Q 弹，辣味也适中。再来试试这个高难度的。你信不信？就这块牛排，我吹了整整1个小时，手有点发抖，看出来没？味道还可以，但是口感有点干巴了。这个是芝士玉米粒，以为能吹成爆米花，但是芝士竟然被吹干了。它闻起来是奶香奶香的，就是脆皮芝士和烤玉米的口感。五花肉，看见五花肉它